记得那天，太阳压着平原，风慢慢吹，没有人掉眼泪，一切好美，好到我可以不用说话。金色的侧脸，踩着全白球鞋，风继续吹，世界继续作业。那么确定，我知道那就是你。那一天你走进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成为了我的几分之几。闭上眼睛也能看见你，晴朗的南方。各位6D 嘅同學，希望嚟緊剩翻日子，大家努力加油，考好個 DSE 佢。當然更加希望同學可以考好數學科啦，多啲5星星。亦都祝願同學各位嚟緊 JUPAS 可以入到同學心儀嘅科目。Hello 6D 嘅同學，咁咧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咁有咩事咧都食定維他命 C 先，係啦，咁就養好身子咧就會考到好多個5星星翻嚟，唔止數學科嘅，係啦，咁總之都希望你哋順利入讀自己心儀嘅學系啦。